准备吃晚饭了，姐们，泡点腐竹，晚上烧个牛腩。然后好久没有吃糖糕了，今天来炸个糖糕。先把这腐竹给它泡上，冷水泡20分钟就可以了。葱姜料酒焯下水。普罗旺斯番茄还是很沙很粉的，果冻心这种。牛腩洗一下扣水下锅先炒香，香叶、花椒、八角，加上番茄，加点盐、生抽，空平了。加水先给它炖个半小时，适量面粉加上开水边倒边搅，没有什么固定的量能搅成这种团团就行。先放着放冷，调糖馅，面粉加点白糖，再来点黑芝麻，把这馅搅匀就行。等面团不太烫手了，移到案板上，来点干粉，再加点食用油，这样揉一揉它就是油酥这个油酥就是炸糖糕起酥的关键。揉好之后包起来，油酥揉定之后给它搓成长条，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剂子摁个小窝窝包上糖馅儿，尖切比较小就小糖糕。捏起来之后搓搓圆，再稍稍摁扁，摁薄点薄点口感更好，炸好之后更酥一点。这个糖糕做来很快的它比包子馒头简单多了。全部做好之后盖上保鲜膜，稍微醒会儿再炸。我做饭不好就趴后面陪我呀，听到我叫你啦。牛肉炖差不多了，把番茄皮挑出来。腐竹像这样也泡好了，撕成小块，给它铺在砂锅底，再把炖好牛肉给它浇上去，然后再开火咕嘟10分钟。好热好渴，干一杯香飘飘果茶。香飘飘的蜜果果汁茶真的很好喝，今天又喝了400毫升一大罐。圆肉糯米笋炒一个糯米笋炒肉，这个笋还是蛮嫩的耿耿揪那种，免切免泡的，打开之后给它洗一下就可以了。炒点五花肉，五花肉稍稍煸出油脂，这样才香炒干一点，来点大蒜，加上糯米笋，料酒，拆一瓶减钠的松茸鲜，来点老抽，来点盐，少加点糖。把糯米笋翻炒上色这个小香味也跟着出来了。辣椒，再来点水水和油会激发出锅气。出锅前加上大蒜叶。很好吃的糯米笋炒肉，简单好吃好炒又家常。天热也不想炖什么菜也没啥胃口，我买的这个鲜米皮，来拌个米皮吃吧。把配好料包都加进去。我坚持红油的油亮亮的，多擦点黄瓜丝在里面，捣碎点花生米。来点香菜，把米皮全部抓匀很香的。2包的米皮拌了满满一大盘，这个吃起来还是很清爽。腐竹炖好之后真的又嫩又滑的，吸饱这个番茄和牛肉汤汁儿，出锅撒点蒜苗就可以了。油温烧热炸糖糕，这个快下去之后冒小泡就可以了。这个糖糕我也有好几年没炸了手生都。一个个下分开着下，分个2锅炸吧。就在锅里保持这种中大火去炸炸酥炸透了，控下油给它捞出来，金金黄黄的还蛮好的。炸糖糕，咱小时候最爱吃这个了吧？想吃回家自己炸一下特别快的。还是保持那个油温再炸第2锅，第2锅小糖糕也出锅了做起来还是特别快的，又好做又好吃。在家没事的时候可以给小朋友换换口味偶尔炸一盘挺好的，自己动手做也特别有乐趣。晚上蒸这个吃，火烧馍。这个馍很好吃，蒸好之后它也是有韧性的口感刚好还是可以放一下子。水开煮2包圆子，多加点冰糖，来3勺醪糟，这醪糟蛮香甜的它有一个绿色的，它那个是酒香味浓点的，这黄色的话是香甜味浓点的。小圆子飘起来差不多了打颗蛋花，关火。夏天吃饭也实在没啥胃口这个小圆子蛋花汤放冷点之后还是很好喝的。桂花撒点增香，小火上给它吹一下降降温。再来切个咸蛋吧，这咸蛋油老多了。薄荷，嘿嘿，你在那打滚啦？看我这一刀下去，油歘歘的往外流，这鸭蛋真很好这一挤这油哭完冒。它拍回家之后还有2颗试吃的，你可以先尝尝。它每颗都是这样子的，看这油哭往外冒。我得给它挤在这个里面，不能浪费了，特别多那种蛋黄特别沙。这个火烧馍也蒸好了，特软，又香又软。吃饭了，同志们！大饼蘸汤也是一绝
饿了吧？早知道你自己买桌了，回来我都少炒个菜了。你对自己也挺好的。给你安排的，多长时间没吃桌子了？我给你买的。哎呦，花生米也可以啊。骨肉好嫩哦，入口即化。干杯！干杯！人家喝奶的硬干。原来这叫米皮吗？对啊，我还以为它是细一点的凉皮。有点像，米皮也很好吃啊。过一点吧。人吃什么你要什么，这不还有一个的吗？你这能？哎，我就吃馍就够了。你少喝点点，你就喝几瓶了？怎么又偷包一样开2瓶了？不是有花生吗？太香了。